搞们也回头再查吧，快跟我走。 都跟我是谁做的，白灵二郎，这都是按照你所提供的图纸所做的。我让你们用柳木，你们却用松木，松木极易受潮膨胀，这如何能够撑起大殿的横梁？反攻吧！啊，这白灵二郎，我等这么做也是为了赶工期啊。柳木运到神都需要半月有余，如果再反攻的话，延误了工期，圣人必会怪罪啊。圣人怪罪便怪罪吧，今日也是我最后一次阴谋。了。 就不多奉陪。阿姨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我已递交辞呈，就不必再等到永昌了。你就算是离开公布你也是我百里安的儿子。你辞官也罢，不回家也罢。 我知道你的心思，就是不想成亲。我告诉你，这门亲事已定，你是逃不掉的。 事发之后，我们已向南市官兵封锁，并加以控制局面。神都一日不可无南市，这南市关了半日，各不来问我的，就已经十七八人了。赶紧收拾尸体和人犯，带回去详查。大理寺令之人已悉数全到，人犯说已经被那位带走了。案发时那位就在现场，所以那位的手伸得也太长了。带人给我抢回来。是。 炼尸人，速速将尸体抬回大理寺！哎，走！余华君。怎么了？余华君，大理寺的人把尸体和活口全抢走了。哎，今日出了这么大的案子，在大理寺做事累啊。 哎呀，今天发的钱倒是比以往多。哎，咱俩一会找个地方喝两盅。行，我陪你喝两杯、哎。花一样的年纪就死了，太可惜了。听说了吗？今天唯一一个活口，被大理寺从内卫府给抢回来了。是吗？哎，答带回来了。走啊！哎。 陈主队，陈路是，这个要犯是今日南市大案的关键，把你们脑袋系到裤腰带上，好好看着。要是出了任何问题，要你们的命。是。陈 是江城，我死而无憾。 二个问话的法子我也试了十二种，可惜他们的嘴都太硬。你是第十三个，告诉我那个拿手机的杀手是谁，如今身在何处？你到底是谁？放心吧，刚才我捅了你三刀，没有一刀致命，想死没那么容易。 我想想我的问题，我会再来找你。高公，不知月华君深夜登门，高某未曾远迎，失礼了。今日南市的活口是我内卫所擒。 大理寺却平白把人抢走，若非是我主理此案，恐怕还以为是圣人授意。此人当街刺杀郡主，罪同谋反。我大理寺不辞辛劳，连夜提审此人，乃是职责所在，何来抢人一说呀？大理寺如何行事，我可以不管，但审问犯人，我必须参与。这恐怕不合规矩吧？啊，月华君可有凤羽郎盖印的公宴？废物！ 那高某就无能为力了。不早了，此事也不急于一刻，改日再议吧。高公，我只是想审问犯人，为何再三阻拦？大胆！大理寺乃九四五监之首，天下利律之典。那位若对大理寺不满，大可上书圣人。来人，送客。高公，不好了，有人劫狱了！高公，这是何意？大理寺牢房重地。 月华君还是带好宫宴再来大理寺吧。若此人在大理寺丧命，我定会禀明圣人。希望高公在圣人面前也可以这般理直气壮。 是何人刺伤了你？现在问什么话？先保住此人的性命，赶紧抬他前去医治。是，来人！高密之妇女于死。春秋道的人，我遇到过十二个，你是第十三个。我跟了你整整一个月。真的。 八十两张我十二万哎，花一样的年纪就死了，太可惜了。听说了吗？今天唯一一个活口，被大理寺从内卫府给抢回来了。 thank you 大军，你怎么又来了？裴厅长，莫非是担心我来追究昨日犯人遇刺之事？南市的案子归大理寺管，所有人犯的证据。今日我来，是需要大理寺配合内卫调查告密者被杀一案。 从他们身上发现什么信件或信物？回卫华军，只从他们身上翻出一份公验，证明他们是从连山来的。有何人接触过这些尸体？你们搬运尸体过来。 可曾从他们身上取走任何的财物？啊，月华君有所不知，不取死人财物是我们这行的铁规矩，除非死后想进无间地狱，否则谁敢那么做呀？是是，从来都不敢。裴厅长，昨日在南市抓捕的凶徒，夜里因为被人刺伤，送到了后面牢房休养，谁料今早去送饭时，才发现他已经死了多时了。 此人被刺三刀都不曾丧命，送去医治反倒死。裴厅长，你们大理寺这出杀人灭口的戏演得好吗、啊？你不要血口喷人。若我不是上面授意，那便是大理寺出了内奸，不成。余华君休要胡说，此人重伤不治，跟我大理寺有什么关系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今日都有谁出入过在押凶徒的监牢？全都给我抓起来，一个一个的审。是。是是是 是我杀的。这怎么可能是你呀？高秉烛，这种玩笑可开不得，怎么可能啊？我和高秉烛在大理寺共事多年，不可能是他呀。是，我叫高秉烛，大理寺炼尸人。那个人是我杀的。